做一个不被大风吹倒的人。2014年，在一场名为《小说的生活》讲座中，作家王安忆对着莫言的作品如数家珍。他还特别强调说，大风实在太经典了，如果这篇小说写进教科书，他会为他写教案。莫言在《大风》中讲述了一个海明威式的中国故事，一位老人，一车茅草，一场大风。大风卷走茅草，但老人守着车寸步未退，虽败犹荣。当年创作时，莫言也没想到，这样一个短小精悍的故事，居然会在10年后，在他的散文集《不被大风吹倒》中再次讲起。这一次，莫言以写给年轻人一封信的形式，为在时代洪流中感到无措的年轻人们指点迷津。人生在世，每个人都会遭遇凄风苦雨，都有各自的大风要承受。莫言在《不被大风吹倒》中写道，不要灰心，不要沮丧，希望总是在失望甚至是绝望时产生的。如果眼下的你正深陷困境，过得太糟，活得艰难，不妨去读读这本书。当你读懂了，就不会再惧怕任何一场人生风雨。1. 人生在世，谁也躲不过命运吹来的大风。莫言在开篇文章《不被大风吹倒》致年轻朋友的一封信中讲到了一个故事。7岁那年的夏天，他第一次跟着爷爷去割草，一整个上午，爷爷忙忙碌碌，而莫言在荒草垫子上捉蚂蚱玩。下午的时候，爷爷发现西南方向的天边黑云滚滚，那是大风来袭的信号。爷爷赶忙招呼莫言，把割好的4大捆草装车回家。没一会儿功夫，风伴着雷鸣逼近，来势汹汹。莫言感到一阵惶恐。其实爷爷也没遇到过这么大的风，但他丝毫没有慌乱。使劲儿拉车吧，孩子。爷爷坚定地说。莫言站在车前，双脚蹬地，拉着肩膀上的绳子往前走，身体前倾的几乎匍匐到地面。爷爷在后面拼命地推，用尽了全身的力气。风越来越大，很快刮断了绳子，很快把瘦弱的莫言掀翻在地。要不是及时抓住身侧的野草，莫言就要滚落到河里。河堤上独留爷爷一个人，他身上的小褂子已被风撕破，只剩2个袖子挂在肩上，但他依旧双手紧攥车把，脊背绷得像一张弓，沉默地跟大风对峙。爷爷在风中傲立的姿态深深震撼着莫言。这场突如其来的大风也让莫言想起自己早些年间的经历。那个时候，自然灾害的大风一阵猛吹，让莫言终日饥肠辘辘，饿得眼睛发直的他把煤块当食物，为了吃一口粮食管理员手里的豆饼，趴在地上学狗叫。再后来，贫穷的大风招呼不打一声的来了，带走了莫言读书的权利。同龄的孩子端坐学堂读书认字，而莫言想要看看书本，还得去朋友家当驴，推10圈磨才能看1页书。哪怕后来莫言成了知名作家，他遭受的打击也从来没有停歇过。有人批评他的作品在故意抹黑中国人，有人恶意满满地攻击他的长相和出身，就连身边的亲戚也曾重伤诋毁过他。生活里的风，从春刮到冬，大风难预料，小风天天有。那场风，也许是一次失败的面试，一段不成功的恋爱，又或许是就业的迷茫彷徨，房贷车贷带来的如山压力，更有可能是一轮突如其来的裁员，一场意料之外的大病。正如一句话所说，成年人世界里的大风往往来得毫无根由，却将人步步紧逼，层层压垮，令人气息奄奄，挣扎不能。人生这场苦旅，
不可能永远春风和煦，有些风雨必将落下，有些日子注定晦暗。我们能做的就是逆风来时弯腰以待，狂风去后挺身抬头。无论未来如何颠簸，迎风而上的人才有机会穿过命运的风暴，把苦痛通通留在身后。越是逃避闪躲，越容易被风吹倒。书中莫言爷俩和大风对峙的一幕让我印象深刻。大风继续猛吹，将车上半干不湿的茅草一股脑刨到天上。空荡荡的小车在风中哆嗦，爷爷的双腿也紧跟着打颤，汗水吧嗒吧嗒地滴下来。莫言很担心，呼唤爷爷赶紧把车子扔掉。爷爷闻言心神一乱，脚下开始不稳。就是这慌乱的一小步，让小车在大风的吹动下猛地往后一冲。爷爷把持不住，立即被倒推着连退数步，怎么都停不下来。莫言吓得飞身扑到车上，迅速稳住了车子。爷爷这才借机站稳脚步，再次像生了根一样，将自己和小车牢牢地钉在河堤上。书中的场景又何尝不是现实生活的缩影？困难来临时，我们本能地想逃，以为这样就能躲避现实，掩盖自己的无能为力。殊不知，退却的一小步却需要花费数倍的力气才能稳住。逃避的问题像越滚越大的雪球，最终会裹住前行的脚步，让你无路可逃，陷入更大的困境。诗人窝弄说过，常有人叫你退一步，等困难过去了再说。但当你退到能看到全局的地步，除了去适应它，你已经来不及做任何改变了。所以别退，千万扛住，扛到最后，要么你强大了，要么困难就真的过去了。与其费尽周折绕过困难，不如壮着胆子周旋到底，在风雨中淬炼出更强大的自己。在命运面前，我们每个人都显得渺小而又无力，可这种渺小里又藏着一股柔韧的力量。风能刮倒橡树，却吹不倒芦苇；风可以吹起一张白纸，却无法吹走一只蝴蝶。因为生命的力量在于不顺存。就像之后的莫言，无论条件多么艰苦，他都没有退缩过。他使用一本翻烂的新华字典，一堆零散的汉字，完成了语言的启蒙。他在孤独的放牛时刻，对着天空鸟儿讲话，练就了丰富的想象力。他靠着东奔西走借来的中外名著开阔眼界，为日后文学创作奠定基础。就像莫言的母亲，丈夫被人诬陷，家里存粮无多，自己旧病复发，无钱医治。儿子莫言都担心他会精神崩溃，走上绝路。他却一边捶打野菜，一边哼唱小曲儿，挣扎着努力活下去。还有书中提到的那位有名的省城画家，在风华正茂的年纪被迫当了洋官。他没有自暴自弃，而是一边劳作养活自己，一边坚持钟爱的绘画事业。后来他恢复正常生活，还娶了莫言的姐姐，拥有了幸福。很赞同《风雨行》中的一句话，你经历了风雨，才知道风雨的动人心魄，既吓人又不可怕。如果风雨要来，怕与不怕都是一样的，那么你怕什么呢？生命里的苦厄永远不会因为你的懦弱而衰减，却会随着心性的坚韧而土崩瓦解。你无法预测风刮起的时间，也左右不了风走的方向，但完全可以掌控自己对待它的态度。风暴来袭，巍然挺立。每一次眼含热泪的不妥协，每一场与命运的绝地反抗，都能让我们熬过凄苦的风雨前夜，守得云开遇见月明。人生最要紧的是做一个不被大风吹倒的人。不知过了多久，风终于停了。爷爷费劲地直起腰，
甩甩僵硬的手，推起小车招呼莫言回家去。莫言跟在后边陷入思考。在这场前所未有的大风中，他和爷爷是胜利者还是失败者？风把他们辛辛苦苦割的草几乎全部卷走，但车梁的铆缝里残存了一根。风强悍到毁灭天地，但爷爷不躲避，就像钉在大坝上一样，最终守住了小车。莫言最后说道：我们站住了，没有被刮倒，这已经是胜利了，剩下一棵草也是胜利。更重要的是，任何时候都要有爷爷这种八风不动的精神。在说风这篇小文中，莫言解释说，八风一词来自佛家，是指能使人心生不宁的8种情境。在这些情境下，人们或惶恐难安，犹豫徘徊，或猖狂自满，得意忘形。而当一个人足够心定志坚，无论境遇怎样，不管狂风再大，他都能不被左右，经受得起任何颠簸。莫言在《我的父亲》一文中提到一件往事。1982年暑假，他接到提干的通知，在过去，一个农村青年成为部队里的军官，可是轰动全村的大事。父亲听闻喜讯后，表现得非常冷静克制，什么也没说，仅是从水缸里舀了半瓢水，咕嘟咕嘟喝下去后，又像往常一样扛着锄头下地干活了。20年后，莫言获得诺贝尔文学奖，再现波澜。有人慷慨地给莫言捐赠别墅，有人要出资维修故居，父亲统统拒绝。还有人问起莫言获奖后的身份是否会变化，父亲代他回答，他获不获奖都是农民的儿子。受父亲影响，这些年面对外面的风风雨雨，莫言始终宠辱不惊，毁誉随人，真正做到了心如巨石，八风不动。黑塞有句话说得好，大多数人仿佛一片落叶，在空中翻滚飘摇，最后踉跄着归于尘土。有的人极少数，如同天际之星，沿着固定的轨迹运行，没有风能动摇它，他内心自有律法和轨道。生活就是这样，一些人被裹卷进大风，身不由己地推然落地，徒留满腹怨言。但另有少数内心强大的人，即使知道前路风大雨急，也傲气不撤退。人这一生，就是承受大风袭来的过程，没有谁比谁容易，就看谁比谁能熬。再艰难，你镇定自若就有希望；再狼狈，傲然挺住就意味着一切。一个人可以被生活打败，但永远不能被他袭来的风暴吹倒。读完《不被大风吹倒》，有人评价说，这是一本莫言写给年轻人的低谷期的救赎之书。每个人的人生中，总会遭遇若干次大风来袭的时刻，工作压力、教育困境、意外降临、房价攀高、疾病缠身、身体下滑。与命运博弈，奋勇前进是胜利，咬紧牙关不后退亦是成功。莫言在书中写道，卷也好，躺也好，不被大风吹倒就好。不要惧怕命运之风将你推向何方，人活着最重要的是，无论经历多少场风吹雨打，永远都能扎根下去，倔强生长。风雨送来苦难，也附赠磨砺与成长。只要心气儿不倒，生活就永远无法将你打败。